一夜之间，世界各地突然惊现12艘外星飞船，这些高500米的庞然大物就这样静静悬浮在离地3米的空中。但诡异的是，对方自降临后便没有了任何动静。各国政府如临大敌，纷纷将飞船周围100米列为隔离区，并在里面成立了临时基地。而经过观察，这些飞船底部每隔18小时都会打开一个通道，就像是在邀请人类进去。各国政府思前想后，决定派出一支由各领域专家组成的小队，去弄清楚这些飞船来地球的目的。作为小队里的语言学家，想到自己即将和外星人交流，金姐既紧张又兴奋，穿着厚厚的防护服，一行人来到飞船底部。军方将他们放到一个起重机上，头顶便是飞船打开的通道。随着起重机慢慢上升，众人进入飞船。到一定高度后，军方高层扔出了一根荧光棒，不料下一秒，荧光棒竟直接落在了竖直的飞船通道上。军方解释，这是因为飞船里的重力和地球不同。紧接着，他们就向上轻轻一跳，稳稳地站在了通道上。其余人见状，当即也跳了上去。众人来到通道尽头，这里是一片白色的光幕。军方人员开始安装观察设备，同时还放出了一只小鸟。小鸟活蹦乱跳，看来周围是有氧气的。金姐询问军方高层外星人在哪里，却发现高层正面色凝重地盯着光幕。金姐赶紧也转头望去，只见光幕后出现了2道类似章鱼的影子。他们便是飞船里的外星人。金姐被吓了一跳，但还是鼓起勇气上前和对方交流。很快，第一次对话结束，众人除了得到一些外星人的声音外一无所获。而此时外界因为飞船的降临，不少人觉得世界就要毁灭了，开始抢劫商店，制造暴乱。金姐知道自己必须尽快和外星人交流成功，可就算外星人说话，她也根本听不懂。就在金姐烦恼时，面前的提示板让她眼前一亮，她想到了父母教婴儿识字的场景。于是，在第2次进入时，金姐直接带了一块小黑板，她在上面写下了人类的单词，然后指了指自己。但让她没想到的是，外星人看见黑板上的词后直接消失了。难道自己失败了吗？金姐感到一阵沮丧。不曾想，就在这时，外星人又重新走了出来，然后用类似墨水的东西在光幕上写出了一个符号。显然，外星人不仅知道了金姐意图，还用自己的文字给予了回应。金姐成功了，所有人都很激动。金姐又赶紧指了指身边的物理学家白鸽，说这也是人类。可这次外星人却画出了2个符号。金姐瞬间清醒，同一个事物的文字表达有很多，看来他们只能慢慢来了。金姐开始教外星人自己的名字，可这次外星人给出符号还是和刚刚的符号差不多，只是细微处有稍微的弯曲。白鸽觉得对方好像没有明白金姐的意思。金姐沉思片刻，然后就开始脱身上的防护服。白鸽大惊，金姐解释，沟通的一步是真诚，外星人没有看见自己，自然也不明白他在自我介绍。随后金姐来到光幕前，将手放了上去，似乎是知道金姐的用意。外星人也给予了自己的回应。Now that's a proper introduction.